哎、欸，这个角度，很酷吗？很酷，你啊，你就这样做好了。有兴趣，有时间，想知道影展怎么运作，大概就这样。还好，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，还好。因为读设计群，然后原本一直都女生很多。我想一下哦，让我想一下哦，很多想要的女明星哦。对，来三秒钟回答，三、二、一。王晨吗？王晨，不是直觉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那跳舞蛮洗脑的。你说包庇吗？对。哦、有尼玛拉，你们知道谁吗？哦、那么有灵气哦。很漂亮，而且现实人很善良。他跟那个结婚，你知道吗？前阵子被他跟他演《笑话人生》那一部的男主角喜欢。你要介绍一下你的包包吗？这是台北电影节送的。好，看掉看掉。就大家期待环保吸管跟就是餐具，就是我希望大家都要做的事，对，要爱地球。哇，你很棒哎！是，放送在台北对。它是一个特效底片啊，对，然后晚上刚好去听表演，想说把它带去拍照。你晚上要听什么表演？去听王彩华。没有，共演还蛮多的。叶子妆你，李约翰，随性乐团。女人就是女人，那部片蛮好看。性别之外，刚好香港的议题也可以一并关注。片好看就要看嘛，爱看电影的人就应该多看片。反正也还好，不会到很贵。就花点小钱看看电影吧。那个人说他想当王彩华，超讨厌，超讨厌。